料萌萌哒。但每次这个中间的过程，他都会稍微教你一点小技巧，其实是一种提醒。动作指南再看一遍吗？这个其实就是，其实游戏在前期它时刻都在提醒你有动作指南这个东西啊，让你至少不一定会，但是你要记着，就是说有这样的操作啊。我们这个就不用专门看了，我们后面会实时的这个根据情况来给大家讲。那里有个巨大的结婚戒指，看来是库巴去往那里应该就是抢这个戒指。我跟你们说，这游戏我觉得库巴才是真爱。为啥呢？这库巴为了跟这个碧琪公主结婚啊，把世界上最好的东西都抢来给他，都是抢的都是世界上最好的东西，相当认真，特别有心。阿赤尼亚遗迹之塔上啊，这里很神奇，这里明明是沙漠，却有非常多的冰。就是一般来说的话，当前如果说是有主线任务的话，都会在这个给我们标有一个有光柱的地方，而且这个目标在地图上也都可以看到。我们来看一下阿赤尼亚沙之国的这个地图，它也是作为一个旅游手册，这个非常有特点。这里的居民的穿着风格呢，又有点这个墨西哥，但是呢，这个又有这种像埃及一样的这种建筑遗迹啊，就是一种混合式的，一种。然后这里除了这个当地的这个阿赤尼亚这种像骷髅头一样的这种居民以外，还有一个这种喜爱眼镜的观象啊。他们说这个才是阿赤尼亚遗迹里的正统居民啊，这是应该是最古老的居民。这个观象，这个有点像那个复活节岛上面的那个人头像啊，很像。然后这里还有这个倒金字塔，我们刚刚已经可以看到。然后这个莱德巴士啊。这作为他们这个交通工具，这是一个非常疯狂的一个交通工具。这个交通工具是基本上只要你坐上去，它跑的是停不下来的，是绝对停不下来的，除非你下车啊，特别有意思。到时候会有关于相关的，这还有这个绿洲，旅行的三个重点啊，仙女小城开朗的居民，到金字塔是古代遗迹必看的景点。啊，就是说这里虽然说是一个冒险故事，但是其实就像是到各地旅游一样啊。你看他刚说的绿洲在这儿。然后这是一片遗迹，然后这里就是这个倒金字塔，但是它不是一个四角，它是个六边形啊，很有意思。我们来看一看，这个我还是一样，就像之前说的，不会做全收集，但是我会把有些这个东西尽可能的收集到，因为其实这个沙之国是玩家第一个前往的一个大型的地图，而且它这就作为第一个地图，它却是所有整个流程中所有地图里面收集元素最多的一个。你比如说这些硬币啊。光在这个小城镇这个附近这里呢，能拿到的这个硬币就有24个，当然也有目前还有拿不到的，比如说像这里啊，这是因为关卡没有破关，没有打过 BOSS， 所以这里有这个冰冻的情况啊，这里就会有些元素是被冻住的，你现在还拿不到啊。但是呢，这个游戏里头的这些拿月亮的元素也很多，你比如说这里就有一个隐藏的门。这里进去以后就是进了商店内侧了，内侧里头如果你要是直接访问商店，你会发现这有个月亮，但是你在这里买东西还买不了，你要从正门过来。然后呢，一般来说每个地图都会有这种获得月亮的元素，就是这个，你要找到种子，然后把它种到合适的花瓶里面。有的是一上来就给你四个种子，让你找到花盆的位置；有的是这个花盆已经放在这个市中心，让你很容易找到，但是这个种子，却不知道放在哪啊。你比如说这有一个种子，我给你们去找下一个，下一个种子在大概在啊，它告诉我们可以快速旅行，大概在这个位置。然后这个游戏当中还有一个元素，我们看这里正好要路过吧，这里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沙丘。这是这个周围的最高点，但是呢，你来到这个最高点，其实会有所发现的，尤其是你第一次来到这里，想这个，看看周围有什么。但是你走到这里以后，你会发现你的手柄在震动啊，而且是这个利用起来这个 NS 的这个 Joy-Con 手柄的这个 HD 震动，
就是说你这个因为它是 HD 震动，你就好像手柄的这个走的时候在不同的位置震动，然后呢你比如说走到这个位置你就会感觉这个震动的位置偏下，然后你走到这个位置以后呢你就会感觉震动的位置偏上啊，就以此类推靠左，也就是说你按照这个震动的位置找这个震动最强烈的位置，找到震动最中间，然后一个坐就会有一个东西，应该在这附近，我再感受一下啊，这里比较强烈，哎，这里就有个月亮哈。你就是这个游戏本身把这个技能也发挥出来，就是这个 HD 震动的这种功能，方便你来找东西。我刚说的是在这个位置，就是刚才说就是像城市里面会有一些种子这样的，就是在这儿，这里在哪呢？沿过来，这些呢，你们这个有看到我做的这个叫什么？全收集的视频。全收集的视频是这样的，就是说我所有的收集元素我在里头都有标有一个编号，就是说对于这个肯定是给这个有游戏，但是这个有游戏，但是实际上我有游戏的玩家知道这个里头的这个元素并不是那么难找。但是呢，我就是说这个做这个东西啊，其实我很多时候是以我自己为出发点。就是说就算不给你们看也是给我自己看的，我玩的时候就会有这样的体验，就是就算是我这个看了这个收集地图或者说是游戏当中给我标注出的位置，但是我有些东西还是找不到啊，当然不可能是所有的找到，但是我这个为了方便整理，我把所有的都标记出来，并且是有数字编号的。你比如说你有个在这个列表中啊，你有个什么30号找不到了，你就可以按照这个视频里面的这个编号去找视频编号，因为我按顺序嘛，你播到那个进度条播到29，哎，你发现还差一点，你就稍微往后等一等，你一播到了50，那你就知道这个进度条应该往前播一播，看那个时间数字啊，就是起一个这样方便的效果。如果说是数字是乱的，只挑那些的话，但是可能反而会不容易找到，并且可能每个人的这个找到的情况不一样。再一个就是游戏当中会有这种每一个城镇都会有这一个提示鸟，倾斜的石柱上，不知道在哪里就去找找看吧。跳到柱子上啊，不知道在哪就去找找看吧。然后它一般来说呢，能够同时在你列表里面出现的是有3个，你看，在列表中它只能提醒你3个，你必须要把它这个找到了，它提示的这个找到了之后，它才会刷新给你提示下一个啊。他给我们提示了几个，比如说这个，他说是到这个转转乐的这个店里面去找的，就是在这里看，这有一个图标啊，这个图标位置呢好像在地图上应该也有，你看啊，放大应该有，哎，看这一个转转机，哎，就是这个。一次10块钱，但是这个玩起来是有技巧的，技巧呢不难，就是这看懂就明白。然后这个是这样的，就是你只要一碰这个格子就会让这个格子停下来，但是我们看到它非常快速的变化，但是是有周期规律的，并且是自左向右，哎，这样的顺序来变化的。所以我们可以站在这里，然后呢数着，比如说现在是月亮是作为4，然后月亮1 2 3 4 1 2 3 4，数到4一定是月亮哈，1 4 1 2 3 4，然后你就这样预判的时候数到4的时候丢帽子，1 2 3 4，哎，这样的话3个就都中了。然后呢，以此类推，其他的想要刷钱也好，要补血也好，这样的话就等于是便宜，你就稍微使点小技巧就可以都拿到啊。然后这个游戏当中还有很多这个未说明过的元素，比如说我们前面说过了很多基本操作啊，其中这个有几种大跳，对吧？比如说3级跳的第3下跳啊，一定是一个大跳，跳的高度呢比正常高度要高50%。然后呢，还有什么坐地跳，还有个这个后空翻，哎，跳的高度都是正常的50%。但是同时还有一个隐藏操作，这个大家一般来说是不容易注意到的，就是说接帽跳，哎，不是说帽子跳，不是这个踩到帽子上又跳，是帽子抛出去以后接到帽子跳的时候，马里奥这个动作会不一样，看。接到帽子之后再跳，它会马里奥会这样转一下，实际上比正常跳的高度要稍微要高个20%，这个我目测出来的啊，找一个参照物目测出来，但是确实要比正常的要高啊。比如说你可以这样打完怪物了以后，哎，你可以这样起一个滞空相对要较高一点的操作。然后这里还有一个比较有意思，这个
这个地球仪踩上去它会转，但是转起来以后你会发现它是一个八音盒啊，放的是这个奥德赛的主题曲，哎，八音盒模式的。然后除此以外呢，还有一些元素，就是这个奥德赛船的这个入口啊，除了这个正门以外还有这一些。其实这些很早都发现，但是视频做的比较晚，然后现在的网上的这些大家也都已经流传出来很多了，还有一些很多小元素啊，当然我还有一些这个可能目前还没有流传开的一些小技巧。看，这也是一个入口，都是可以进去的。啊，马里奥，你看这个在翻滚啊什么，如果碰到沙子的时候，你看这样滚过了之后，你看马里奥会变得灰头土脸，而且这里因为是一个比较寒冷的情况，然后马里奥会这个因为发抖，哎，这个在抖发抖冷，感觉冷的这样发抖的时候呢，你的手柄也会震动，跑动起来的时候就马里奥就不会觉得冷，你的手柄也不会震动啊，但是只要站着不动，哎，它就会发抖起来。同样的东西还有很多，这个比如游泳啊什么时候都会有一些非常细小的一些小细节啊，一般来说很多游戏都不会去注意这些东西啊，但是这里现在被冰冻住了就没有啊，随着时间推移种的这个种子呢就慢慢会长，好像应该是几分钟一长吧。哎，这里又有这个月亮远眺沙之城堡，但除了这之外呢，如果你要是尽量往什么顶上都去看看的话，都会有点发现。哎，这样尖端站不上去的，但是明显可以把帽子套上去的话，一般都会有东西，几乎是百分之百会有东西。这个电线呢，也是一个，这是一个，也是里面藏有月亮的一个地方，也顺便是教我们使用这个 HD 震动啊，它会告诉我们。这房间里似乎藏有宝藏，莎莎，利用手柄的震动去找找莎莎，啊，这里是一个硬币，然后呢，再找的话就会发现在这里大概这个位置就会有一个月亮。这个其实我都没靠震动，因为我这个已经很熟了，就是从自这个看起来有点发暗、颜色发暗的地方往右数、右下数两个格子啊，就是这个位置。我这个还打算。这个下次直播啊，嗯，但是估计你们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我是已经直播完了。就是我想挑战一个事情，就是说，这个在通关以后啊，在通关的时候尽可能少的拿月亮，只拿这个需要通关的那些量。然后呢，通关之后呢，用话来这个传送啊，尽可能多的把这个左边的月亮收集多，看能最后能最多能收集多少，然后再一次丢进去，看左边这个面板能堆多大，就有个这样的想法啊。我们现在要继续往前走吧。这还有库巴王的脚印，库巴王的脚印非常大。这里有非常多的这个小板栗啊，是板栗仔。小的时候玩马里奥，以为这些都是这个坏蘑菇，我都管它叫坏蘑菇，因为确实形状很像蘑菇。然后这里呢，会发现上面会有一个月亮啊，这个位置看不到，但是这个门上有个月亮，但实际上是有方法拿到的。然后在这里呢，我们会第一次遇到这个望远镜。附身到其中呢，它会给我们指出一些位置。然后呢，这个其实还有一个用法是这样，就是比如说看按外键的这样缩放环视了以后，按一下下进入拍照模式，然后你就像是进入了某一个上空一样，可以找各种这个观察各种原本看不到的死角啊，嗯，这算是一种玩法。哎，这个月亮在这儿。然后呢，在这个望远镜的状态下的话，这个远景的贴图会基本上全部加载出来，然后呢可以看得很远，但是如果你要是离开的话就不一定了，远处的很多东西可能就反而就是这个贴图会加载不出来啊，就没有加载，因为它节约机能嘛。这个我自己实验了以后发现，哎这个还有这样的细节，就是拿了望远镜的话就会看得非常远，远处的东西都能看到啊，但是它会稍微给你模糊处理一下，这样节约机能。这个地方呢也是有非常，也不说非常多的月亮和硬币吧，就是说相对于其他的来说，这个地方呢会集中一点，有非常多的这个小板栗。这个帽子的接帽跳啊，这个如果说是贴墙的话，因为帽子没有丢出去它就不会了。哎，还是会的。哎，可以，
还是可以的啊，还是可以的。然后这里的话，我们要到这个塔上，这个塔其实是有进路的啊，这个塔其实是有进路的。啊，这边还过不去，这边过不去，挑战一下，看能不能过去。我觉得过不去，这个地方这个地方跳过去，从另外一边绕吧。就是说到塔这个遗迹的另外一侧，其实是有一条进路的，就是直接爬到那个塔底下。我们先走走看，就这个游戏里面的元素非常多啊。它这里是有一个独角沼泽池，然后呢，这上面也有个地方，其实这个地方也可以过去。然后这个就是这个所谓的要倾斜的石柱上，哎，刚才那个提示鸟告诉我们的一个位置。这关如果说是快快跑的话，都得要半个小时才能过关啊。但是这个我们玩的要比较细，可能这时间就会比较久。看，这边就是进路，用帽子跳过来。等会儿我给你们讲一讲帽子跳这个怎么用啊，专门给你们讲。也不算很复杂，但是呢要熟练。我们要把几个动作分开练熟了以后，然后再组合起来。这里也会有藏着的这个叫什么硬币和月亮，看这里就藏有四个啊。因为这个经典的马里奥里面就让顶砖块的地方会向上有攻击判定啊。小的时候发现这个玩法以后，一下子觉得这个游戏一下子又变得千变万化起来了。这里蹲下就好，按住 LZ 或者说摇杆向下推都可以。看上面有个月亮啊，但实际上下面还有个月亮。这个月亮啊，有一个特别有意思的一点，就是很难被注意到的，就是说这是上次那个马里奥他那个任天堂官方给我账号发的邮件，他说是这样的，这个月亮没有啊，这种任务的月亮没有，就是说他这个每次拿个月亮以后，马里奥不是都会摆个 pose 吗？但摆 pose 的时候，右手其实是会随机出剪刀石头布的，也就是说，你可以在马里奥的这个出剪刀石头布的时候，你随机跟他玩剪刀石头布，呵呵，也很有意思。哎，沙之月亮碎片，这里的话，要是想快这个，我觉得应该会有玩家挑战这种 TA 通关的这种，因为马里奥确实是可以做这种事情，最速通关啊，其中就经常用到帽子跳。啊，这里虽然我们不是，但是我们借这个机会来讲一讲。这里会有这个洞，这个洞下去算是一个隐藏的地方啊，但是我们先不去，我们去刚才那个所谓的倾斜的石柱这边。这边呢会有一幅画，但啊，这个画还没有解锁，我们得要把这个那里有个月之碎片，得把那个月之碎片拿过之后，它才会解锁。也可能得要过关之后，然后这关的 BOSS 打过之后，我们之后再来。因为有一个地方是特别适合练习这个帽子跳的。因为它那个形状比较规则，比较适合你控制高度，哎，掌握距离。这有一个新型的一个这个机关啊，帽子丢上去，它会把帽子发射出去。然后这有一种，这个东西一被攻击碰撞之后呢，它就会触发这种冲击波一样的东西。但是这个东西呢，有时候会比较危险。如果说是这两个东西比较挨得比较近的话，它就会连续触发，就其实是一个比较危险的情况。然后这里呢，这个看起来拿不到，其实可以用帽子接，哎，接完就赶紧回来。这里的话，其实直接可以跳到这儿了。如果你跳的方向偏的话，你就可以利用这个空中挥舞帽子来修正你的位置。哎，这就是比较近连续的。但实际上到这个位置的话，基本上已经可以跳下去了。如果太高的话跳下来的话，马里奥会那个噔那样脚震一下啊。哎，这里就你看上面有这个五个月亮的这个虚线的这个图标，让我们找五个，这个就是月之碎片。这一般来说是在一些特定的一些任务或者说是主线里面会有要求的事情。然后你看在这个附身到这个观象上面的时候，他就会戴上墨镜，就会看到一些远远看不到的东西，很有意思。但是这个戴上墨镜以后走路的速度会变慢啊，摘下来后就会跑得很快。这个观象并不是，虽然说是石像，但它并不是无敌的，并不会真的像石头一样那么硬啊，它其实也是会受到伤害的。有些这种仙人掌你这样碰一下可以击开，但是有些就不行啊，碰到敌人该会死还是会死。然后
这下面的话，你也可以带这个观象上去，你看上面是有路的啊，你也可以直接记住它大概的形状，它这个上面应该大概是一个 H 的形状。然后呢，我前面有说过，就是说利用这个撞地攻击可以起到一个侦测的作用，看，它可以起到一个侦测的作用，把周围的这些，哎，除了这个硬币以外，还有就是说，比如说像这个砖块，隐形的砖块啊，它都可以探测出来。哎，在这边。它其实这个马里奥里面虽然说隐藏元素多，但是它经常也可以给你一些自己找到的机会，比如说你来这里拿这个月亮碎片，你就会注意到这里，哎，似乎有什么啊，然后你就会，你一定要有保持着好奇心，然后去探索一下啊，一定会有什么发现的。比如说刚才那个位置，就是我前面说的，找到的那个种子那个位置，可能当时这个给你们演示的时候说这个地方他们怎么能找到？哎，实际上呢，你这个游戏在正常的行程当中，只要多注意观察啊，经常都会哎发现这样的位置。哎，沙之月亮碎片。就是到金字塔的这个门开启了。Help！ 到金字塔虽然说刚才在那个石柱上就已经可以跳过去了，但实际上这个门要开启的话，必须得拿过这里的这个沙之碎片啊！别问我为什么知道。那个我们这个其实还有一些这个有些有意思的关卡，我们可以先过去看一看嘛。可能东了一榔头西一棒子的感觉是吧，但是我是就是想到什么有趣的东西就给你们看看，因为这个游戏本身就是这样的。你比如说这里，这里看起来下面有东西，其实是可以下去的。然后呢，这边流沙呢，这有一个很不容易注意到的地方。哎，其实像这种元素呢，靠自己找到真的是非常有趣，但是有的时候确实这个不得不承认藏的确实太阴了，就如果没有什么提醒，就算是这个任务告诉你它在这个位置，但是你也不容易找到啊。这个就比如说是我自己靠我自己找到，但是我即使是我自己找到了，我都觉得这个地方藏的实在是太阴了，但是找到的话就会觉得很有趣。哎，你看这是一个洞穴啊，底下都是冰天雪地的，因为这里开了一个洞，所以这个冷气放出来以后就会让这个沙漠反而会变得冷，这个设定很有意思。这里一般来说在这里头也会有，一般来说啊，就是一个这个迷宫，这算是一个迷宫，在迷宫里面一般来说至少都会最终奖励有两个月亮啊，还那就有一个，但是那里要怎么上去呢？他告诉在那里放了一个让你明显能够看到的东西，就表示那里可以上去，然后呢你就要想办法。然后你比如说前面我说过这个，哎，看有个侦测的效果，你可以知道这里有东西。哎，这里有的时候可能有些玩家会发现这个跳下去的距离非常凶险啊，就是总是很差一点，但实际上你跳起来以后，哎，甩一下帽子，哎，增加一下滞空时间，哎，增加一下你的这个前上跳跃的在滞空距离啊，这样的话就会补掉你很多的这个失误，成功率就会高很多。这里要怎么上去呢？其实这个原本是让你这个，哎，这一连串的石头啊，快跑啊，这样，哎，这样特别惊险的让你躲过去的，实际上是可以这样。等右边这个快起来，然后这样连续跳，这样就上来了。哎，这样，洞窟的宝物。然后呢，那边看又有一大堆金币，哎，表示那里也可以上去。但是怎么上去呢？这个就得要用到帽子跳了。我这个有最近有跟其他朋友聊天，我就说这个马里奥啊，这一座游戏非常厉害，是它的，因为它的这个难度曲线，它是一个立体式的难度曲线。因为难度曲线肯定是一个二维的图像嘛，就是说它在一个 X 轴和 Y 轴上面绘制出来一个难度曲线。但是呢，这个马里奥这个游戏它的这个难度是立体的，它是在一个立体空间的一条线，它在这个不同的
玩家在不同的操作水平下能体验到的东西是不一样的。比如说像刚才的那里啊，如果说是你这个有些很多地方上不去的地方啊，一般玩家可能不知道，根本都不会注意到。哎，但是呢，如果说是高玩的话，哎，他就会留意这些地方，哎，他就会尝试上不上得去。但是上去了以后，又会发现是设计师早就已经想到你会上去，而且甚至可以说是设计师设计出来让你可以上去啊，让一般玩家注意不到，让这个高玩能够注意到。就是说在你有些游戏是这个随着游戏的熟练，这个游戏会变得越来越简单，越来越没意思。哎，但是呢，这个马里奥这个游戏不会啊，它是这个你玩的越深，体验会不一样。但是呢，你即使不知道也不会有影响。然后这里我们就上来以后，记得一定要解锁一下这里这个检查点啊。这个刚才这个箱子一开，又开出一个月亮，这其实算作刚才那个洞穴奖励的两个月亮。啊，想要乘坐的话就付30枚金币，这是一个非常疯狂的一个坐骑。操作还很简单，刹车、下车啊。冲劲很大，确实很大，很喜感的一个啊，就感觉停不下来。还有关于他的这个一个挑战关啊，不过那个太麻烦了，我们就先这个已经快半个小时了，我们去这个遗迹这里吧。然后这里还会，你如果说按照正常流程路线的话，你就会遇到，哎，这里会有一辆出租车被冻在这里了。车子却开不动啊，被冻在这儿了。因为这个库巴魔王来到这里啊，然后抢走了这里的这个戒指，然后之后发生了什么事？啊，这里有个崇高之月啊，但是拿不到，拿不到我没关系，我要一个这个，还可以这样。但是因为算是帽子跳了，所以他不给东西。这里也有月亮，行李。来自出租车的行李啊，我还记得这个名字。这个世界里面，你这个发掘的东西越多，然后后面还会把这些东西串联起来，作为一些新的谜题，特别有意思。知道，谢谢。啊，我前面说过，迷宫里面一般来说至少会有两个月亮。我们看这两个月亮上哪找？这个附身上之后啊，然后顺着这个炮弹，这个叫什么？什么什么炮弹杀手？子弹杀手？这个火焰灭掉了以后也会有一些东西，主要是金币，但是特定的一些火呢，就会是奖励一个这个血条啊。这边呢，从左边上就会容易一些，他还给你放了个隐藏砖块。不过在这个平面的世界里面就没有那么方便那个什么了，就是可以让你用坐地壳来侦测。这里前面会有一块诱人的这个奖励砖块啊，这个砖块里面会有非常多的这个叫什么金币啊。这个马里奥里面对于这种就是多硬币的这个砖块的判定是这样的，从你第一下顶了它之后开始，它这个开始它会计算一个时间，然后在这个时间之内你能顶多下，能攻击下多少下的话，金币都是你的，但是时间一到的话它就会算作是最后一个啊，它不是按你奖励固定是10个11个，如果你顶得够快的话完全可以获得更多。哎，我曾经想试骚操作啊，就是他这个叫什么，这个板栗仔啊，在他浮到空中的时候把他踩一下的时候，其实是马里奥是会加一个二段跳的，但实际上啊，像这样刚才这样跳到了，把他踩了以后会这个人物会跳得更高。但是呢，这个我想试能不能钻到那个管道里，但是试了很久终于成功了，但是发现啊确实是没有东西，然后给个差评。哎，这是这个算是这个迷宫里面的第一个月亮。然后这里呢还会有一些隐藏，在上面其实是有东西的。哎，你要其实虽然是二 D 的视角，但是你也是可以调的啊。这里是藏的有东西的。然后这个地方要跳上去，跳上去的方式呢，有的人可能会喜欢就是哎。踩得更边缘一点，哎，边缘是有一个极限的，就是即使是你保持在那边缘也是可以往上跳的，哎，是可以这样滑上来的。但是还有一种就是
直接你胆子大一点跳出去，然后直接往回拉啊。这个看自己的操作手感，操作的那个什么了。这个是最早的马里奥的时候就有的这个技巧。哎呦，慢一点，哎，这样也可以。哎，跳下来以后，这有三个紫币，虽然说这里看起来是蓝色的。哦呦，这没事。我们把这个弹头引过来，然后这里还会有一个讲血的，这个砖块里面会奖励这个大血条，一下加三点额外的生命值。然后再往前这里呢会有一个隐藏，是怎么个隐藏呢？你看这个障碍物在这里，哎，你是就是扒在这个上面，然后等着。其实左边是可以进去的，这是一个藏得特别深的。我这个也是靠自己找到，但是找到的时候我发现，我操，这他妈藏得这么深，真的有东西，就惊了。虽然我只是想了试一试，我想看，我觉得可能会有什么，想看会怎么样啊？也想到了可能会被挤死呀，什么什么什么这种情况，但没想到真的他们有东西，就觉得这个游戏真的太牛逼了。而且设计师把所有的这些一切都想到了，就是说摆了这么一个机关来阻挡你，但是哎，想试试如果踩上去会有什么东西啊？他真的有给你做东西。真的，这个设计师，好的游戏的设计师，游戏设计师啊，做出好游戏的这个游戏设计师啊，一定要这个创意要一定要先于这个玩家啊，才能做出好游戏来。现在就是很多这个游戏设计啊，都是把这个包袱全甩给玩家自己，让玩家自己发挥创意，然后哎，好像显得自己的游戏有多好玩，其实就是就跟玩积木一样的那种。但是我觉得作为电子游戏的话，这样做，我现在已经有点腻了。因为就是说，即使是你作为一个很自由的去创造的一个游戏的话，其实也是有非常高深的设计元素在其中的。即使是一个所谓看似讲究的，你看起来乐高好像就那么几个方块什么什么，随便你怎么拼，但是其实人家的设计也是很有讲究的。啊，这里就是一个 boss 战了啊，拿了刚才的紫币，但是实际上这里还有一些这个额外的月亮奖励啊，不是这个。你在周围观察这里的这个石像的话，你会发现有一个石像的尾巴它是发光的。而你这个时候把帽子套上去啊，长按住帽子的这个攻击键，它会在上面一直转，可以转出个月亮来。看马里奥这次出了个布啊，他每次的他会出这个剪刀石头布的手势是随机的啊。这里又有 boss 战了，又是你们。就是这个 boss 是蔡依林，啊，他这个隔一段时间他会抛掷这个铁球，然后你顺着这个直线击打过去的话，这个铁球就会一定会攻击向他。哎，第一次呢总是这个最简单的一次，然后呢他在这个防守状态，他会进入防守状态，哎，之后呢他一般放下的地雷尽快攻击，然后呢他一定会往上弹，把它弹下来，中断他的这个防守阶段。如果说是他丢出来的炸弹，你要是不打的话，它就会地上形成一个持续的火焰。但实际上呢，它会接近你，但是它不会靠得太近。每过一段时间，它就会这样丢出一个大的。但是你可以用这种方式，哎，也可以炸到它，就是表示这个游戏设计就是，如果你屡次没有打到它的炸弹的话，它会用一个这种方式让你更容易攻击到它啊。它设计的就会不要让你打得太难。这个虽然防守阶段这个会持续，但是不会持续时间太长，它会过一段时间它又会那个什么，你只要站在原地等啊，拉开一段距离就可以。但是它有的时候会追着你，但它像这样这样你踩不到它，你可以先用帽子攻击一下它就会停下，哎，方便你去踩。第一次击败这些 boss 的时候都会给一个崇高之月，以后再次见到他们的时候就不算是一个新 boss 了，对，因为他们的崇高之月已经被你抢走了。
哈，这里的话就是说库巴他们的这个影响就已经这个结束了，但是呢这个金字塔居然飞了起来，然后在下面出现这么一个大洞。我们现在就是要去这个大洞里头看一看去了，但是这个周围被冰冻的东西还是被冻着的状态，也就是说这里的危机其实还不算是解除。哎，这里的这个画可以去了啊，我们可以给你们讲讲这个帽子跳，就这个。这个分布胶啊，这个要想学的同学要注意听了啊，这个可能这个不太好学，但是我会，因为我也知道这个困难在哪儿啊，钻到这个画里面了。哎，这里就是固定会来到这一个叫什么的一个城市，独盾大厦屋顶啊。这里是哪？都市国啊，纽敦市，很意思就是纽约和伦敦的结合体。纽敦市政厅与宝林市长，百万金币的夜景，就是非常有现代感的地方。但是这不是我们现实中任何一个地方，但是它就是独创了一个纽约、伦敦啊，都有这种有英这个这里人很有那种英伦的那种感觉，但是城市的这个建筑呢，又有很多很有这种纽约的感觉。然后我们为什么要来这里呢？我们先把这个月亮，哎，这次出的是石头，因为这里你会发现这里有一个特别高的这一个铁块上不去，钢筋的。哎，但实际上呢，使用这个全套的帽子跳跳法的话，正好就可以上去。怎么个跳法呢？看，先是用这个，我先直接跳一遍吧。啊，这里太近了。哎，这样就上来了。上面还有隐藏的金币啊，这个制作人知道你会上来。啊，然后是这样的，就是说很多玩家这个最难过的关是这个接帽跳。就这个帽子跳啊，接不出来。这个呢，需要你熟悉两套动作，一个是这个帽子飞转，跳起来以后抛帽子，跳起来以后抛帽子，这个要熟练。再一个就是在空中使用身体攻击。身体攻击呢，就是在下蹲的时候，你不需要停顿，你只要按过了以后立马按下就可以。把这个动作要熟练。然后呢，这个就是这个动作加起来，但是呢，很多玩家会出现一种情况，就是总是接不到。哎，总是接不到，为什么呢？因为你这个帽子按住的时间不够长，帽子是要在空中要停留的啊。但是呢，你刚开始的时候可能是这样，就是说，就是刚开始的时候就是哎手忙脚乱，不知道怎么样能这个按住。实际上是这样的，这样抛出去以后，到这个接身体攻击的之间呢，这个帽子抛出去的这个键一直都不要松，然后直到你要按身体攻击的时候松开，然后立马按下，这样就可以了。松开立马按下，哎呦按错了，就是帽子抛出去，然后抛出去的时候呢，这个攻击键不要松开，然后呢这个立马再把那个什么按下，就是下蹲键按下之后，然后攻击键立马松开再按下，立马松开再按下。然后呢，等到你熟练了之后，你就会发现其实不用啊，是这样抛出去以后，那个身体攻击的那一下只要按住就可以了，只要身体攻击的那一下一直按住啊，身体攻击的那一下如果你不一直按住的话，它就上不去啊。你要熟练，你这个后面的所有动作一定要建立在这一个动作熟练的基础上，就记住这一套动作，跳起来抛帽子，然后身体攻击之后一直按身体攻击的那个动作，一直按住攻击键，身体攻击的动作一直按住攻击键。但是为什么要先是这个
本身抛帽子的时候就不要松开呢？因为刚开始的时候玩家可能不熟悉这个跳跃的节奏，这样的话可以确保100%。实际上呢，这个保持的时间是这个，就是说它这个帽子抛出去以后，它是允许你有一段时间松开的啊，来判定为你这个帽子跳。所以说，但是你不熟悉这个节奏的话，可能就不熟悉帽子跳的这个节奏的话，你可能还是会按错。所以刚开始适应的时候，还是先从长按，然后松开一下，再立马按住这种方式来学习啊。这是接帽跳，然后其次呢是这个八强跳。八强跳，这样看我们的跳跃高度，你就看我们的跳跃高度，看八强跳几乎就已经可以跳上去了。为什么这个是这样？八强本身会这样，它会有一个跳的高度，对吧？这样八强本身会有一个跳跃高度。然后你们会注意到有几件事情，就是说我会挥一下帽子再跳。实际上如果你要想往这样像回身用身体攻击的话是做不到的。你看直接用身体攻击的话，它转向是转不过来的，看总是会转偏，就很困难。实际上呢，抛帽子的这个动作呢，我们知道是增加滞空时间的。增加滞空时间的同时呢，又会增加你的这个惯性啊，就是保持原本的惯性。比如说你本身是向上的，又抛下帽子的话，人会继续向上。你看仔细看，是吧？而且抛过帽子之后呢，这个人物可以向任何方向，你向哪个方向抛帽子都可以。哎，向左，人物就会向左移动，看，他就会向左，然后向右，哎。这抛帽子要把它利用起来，也就是说呢，在八强之后使用了一个抛帽子的这个动作，哎，将马里奥的身体确保转向，并且是有一个这个完美的滞空时间，让你有足够的进行下一个动作的反应啊。于是呢之后就是将这一套动作结合起来，哎，把帽子跳但是这个高度还差一点，哎，差在哪呢？差的起跳高度。我们刚才是用普通的跳，然后来接帽跳，所以就还差一点啊。我们再加马里奥这个，我们前面说过，看这个起跳高度，正常起跳是跳到这一个格子的位置，但是如果你要是加了这个坐地跳，哎，它就会高出很多啊。所以说就差这一个高度，所以你可以先坐地跳，接帽子跳。哎，这样就上来了。哎，可能还有注意到，就是我这个接帽跳之后又挥舞了一下帽子，其实是跟刚才的那个八强跳的时候挥帽子那一下一样的原理。因为你有的时候呢，你这个跳跃的高度不能太近，因为比如说你跳跃的高度太近的话，接触帽子跳的话你会先撞到墙，所以一般来说你要从一个稍远的距离开始。但是稍远的距离的话，你可能就是说这个帽子跳完了以后，帽子跳完了以后你扒不到墙，因为还差一点距离，那还差一点距离，可能不会完美的扒上墙，所以需要增加一点滞空时间，让马里奥就是确保再向前移动是一段距离，然后来扒到墙。这个没跳好，哎，扒到墙，然后再回身就蹬出去以后，哎，向反方向抛一下帽子，哎，这就是这个八强跳啊。嗯，多看几遍，一步一步来。首先是抛帽跳，然后是抛帽跳，然后扒到墙，扒到墙上不去，然后再。哎，这样就上来了，再接一个八强跳。八强跳也是个要熟练的动作，因为你们看到这个八强跳其实也可以跳很高。就差一点啊，就八强跳和帽子跳组合起来，让这个帽子跳是为了让八强跳的起点更高啊。就这一套动作，而且这一套动作全部是在空中进行的。哎，如果说是要跳得更高的话，在八强的话就可以更多。然后呢，以此为基础呢，还会有一些变化。就比如说是，哎，我们要向前面的一个距离要跳很远，但是呢，正面没有墙，哎，而距离太远了，但是呢，侧面有一个墙就可以，哎，扒一下。就比如说，我看啊，我试一下。这样来跳上去，
这样来确保你侧面有个墙，但是你要向前跳，你就可以让这种方式来这个增加你的跳跃距离。实际上还有就是八强跳，有的人肯定想，那我能不能用八强跳这样无限腾空？你实际上这个动作只能说是保持让你这个在墙上搭的时间长一点，但是呢不可能让你越爬越高。实际上如果你要是有注意到的话，你会发现马里奥在同一面墙壁回来扒的话，它能扒到的位置只会比刚才你扒到的位置更低，并且往下滑，越来越低越来越低啊，不可能往上更高。而且呢是如果说是90度相邻的两面墙壁的话，在扒的时候也是，你这面扒完以后你想扒右面的墙壁，扒完右面的墙壁再扒这面的墙壁，哎就不行，必须是两面相反的墙壁左右连才能达到左右连续进行八强跳的效果。这个制作人已经考虑到了，如果说这个条件放得太宽的话，玩家就能去的地方实在是太多的话，如果太多的话对他们来说设计的负担压力也就会更大啊。我们再来一次帽子跳，这个帽子跳最好就平时闲的没事之后就用一用，这样的话让自己尽可能熟练之后呢，在你真正需要的时候呢就可以很自然的使出来啊。这个没有用这个坐地跳起跳。好，我们现在就讲的就差不多了，我们花了大概有10分多钟的时间来讲这个帽子跳，因为啰嗦一点就是为了能够形成印象。我们这个该去打这个沙之国最后的 BOSS 战了。还在发抖，瑟瑟发抖。这个是这个木乃伊，这个木乃伊呢用帽子是无法把它打死的，只会把它用一块纱布打掉，但是它你看它其实还活着，但实际上它是怕的是踩踏攻击，踩踏攻击可以把它打死，但或者说是飞身跳啊，飞身跳也可以把它这个破坏掉，飞身跳对其他敌人可能没有伤害，但是对它就有。大跳的话向前的距离非常远，但是呢高度不高。这感觉就更冷啊，你这个洞穴下面这个地下深处的这个冷气放了出来。我们前面说过一个地图至少会有2个月亮啊，这里我们只看到了一个啊，实际上还有。这里的话两种方式可以过去，如果你要是学会了高端的操作，你就可以很多地方你就可以，比如说他这里要用这种方式过去，哎，但实际上呢你可以直接跳过去。李伞你先让一让，比如说你就直接这样跳过去，哎，也是可以的。这也是，哎，这样都可以跳过去。学会了一种操作就可以。如果这个地面太滑的话，你可以使用这个附身板栗仔。啊，板栗仔在这个走路的时候呢是不会打滑的，而且板栗仔也可以跳啊，但是虽然跳的不高，但是你可以通过晃动手柄的方式来让它跳得更高。哎，这样。这个板栗仔我们把它们这个组合起来，哎，可以6层合体，然后可以越堆越高，然后就像对面那边的样子，特别有意思。我们看让板栗仔把它们堆得高一点啊，因为这里其实这个有些东西的获取啊必须要让它们堆叠起来，自身跳是不够高的啊，因为它这个板栗仔跳跃也是有高度的，所以我们最好先自高向低啊，嗯，然后就是先上这里，上了这里以后把这三个附身了，哎，这又落起来了，然后这样因为足够高了，哎，就可以吃到这里这个月亮。同时对面看到那里有4个紫色的硬币啊，也可以用这种方式来吃。这里有3个砖块，哎，分别是这个分散后向不同的位置。这里其实是牺牲性命，用一个先到那边的篝火，然后用帽子跳到跟前来，用帽子把这个硬币收了也是可以的。然后这个板栗仔啊，其实有一个特别爽的玩法，就我们知道这个板栗仔原本大部分时候都是把它这个一个坐把它坐死，如果说是这么一落板栗仔，我们从上面坐下来的话，感觉会很爽，我特别喜欢这样干。
特别爽。这里有一个篝火会不一样，这个篝火里面是有奖励血的，然后这前面呢又有这个横向的这个石柱啊，但是会飞过来一个炮弹，我们要利用这个炮弹过去，但实际上呢旁边是有隐藏的，注意看右边，哎，这里是有隐藏的啊，哎，你看从这里可以上去，哎，还有金币可以拿，非常多的金币，哎，但是我们看这个石柱也是那边有缝隙，然后这里我尝试过，哎，进去以后什么都没有，直接摔死了，啊，什么东西都没有，可以进去，但是进去什么都没有。哎，这两边呢也考虑到让你这边可以上去，然后呢，这个所有的这种收集元素，就月亮和硬币啊，有很多看似无法到达的地方，就是哎，我他妈不会帽子跳怎么办呀？实际上游戏都有设计出来给你一条路的，比如说这里，看起来用一般的方法上不去，对吧？但实际上你用。坐地跳，哎，试一下。一般来说，哎，很多玩家，哎，即使不会，但是坐地跳总会吧？哎，坐地一坐，哎，发现，哎，这里有隐藏砖块，哦，原来还可以从这里上去啊！这个游戏设计很高明的地方。所有的像这种，哎，看前面这有个箱子，这种必须的这种收集元素的话。啊，有些看似无法到达，实际上是用普通的操作方式，一定就是用帽子跳以外的方式，一定是可以到达的啊。这游戏设计很高明的地方。哎，这边的话就没有什么东西了。这六个篝火全都熄灭的话，没有什么奖励，但是它会给你奖励一段掌声，就是总会有点东西让你的。然后这里的话就会有很多玩家看到过，这个地方实际上是可以上去的，上去会有奖励硬币，哎，这就属于给高玩的一种挑战，这里就要用到我们前面说的那种组合跳法。实际上除了这个帽子跳起跳，这个用这个坐地跳以外，还有一种是这个，一般来说这些跳法呢都是有一些这个，比如说他坐地，比如说你就想从这个位置起跳一个高一点的地方，哎，就可以用这个坐地跳，哎，或者说是用这个三级跳，哎，正好连续，哎，从某一个位置起跳正好都可以。但是还有这个有一种我自己的一个方式，就是翻滚帽子跳，就这种，然后走上去以后不是可以这样跳吗？而且它跳的这个高度其实跟那个大跳是一样的，然后如果你要是用过翻滚这样上去的话，它就可以跳得又高又远啊，可以用这种方式起跳。哎，可以用这种方式起跳，然后这里跳的话就接下来是要跳到这个位置，这里看到我现在屏幕正中心的那个位置，我跳过去你就明白了，然后用空中抛帽子来修正一下自己的位置，这里用一个大跳就可以上来，然后找到这个最高点，哎，这里的话不需要用帽子跳啊，直接这样八强跳就可以上来，哎，你学会了吗？学不会也没有关系，这个游戏里面很多东西不需要你用帽子跳，就像我刚才说的，其实并不是一定需要很高深的操作，这个学会了帽子跳以后会让很多地方变得简单，但是也不一定啊。有些迷宫里头它反而是你用了这种高端操作看起来好像会简单，实际上反而会变得更难，因为有些空间会特别小，因为这个帽子跳这些的比较不好控制你落地时候的站位，哎，会有这样的问题，反而需要你细心的去跳跃一些地方，这也就是一个 boss 战了，因为这个库巴王把他们这里的这个，这里又有点像玛雅文明的那种感觉啊，嗯，哎，这个把他的戒指抢走，他以为是我们抢的，把他吸引到这种地上有这个冰块的地方，让他砸下来，哎，像这样就不行，你要在这种地方，哎，只要砸到以后，他这个拳头会眩晕，看，眩晕之后呢，你就可以附身到他这个拳头上。一般来说它会像这样抛掷这个冰块啊，它从我们的右手边抛掷的话左边是空档，所以我们按住这个炮弹一样的这个按外加速，哎，就可以冲刺过去打他一拳。然后呢这个马里奥的这个 boss 战都是这样，一般来说同样的一个攻击要打三次，这个呢动作你可以它有一定的追踪，但是你可以侧向翻滚来躲开，注意不要往中间走，因为它会回到中间的位置打你，哎，这个时候就保持移动就好，注意最好不要站到冰上啊，因为冰上会打滑不好控制方向，哎，让他砸到这个，这个时候你看他会中间一下左边一下中间一下左边一下，所以我们就从右边来，然后第三次呢他会多一个攻击动作啊，我们先把他这个第一个这个招式避开，刚刚说了这个翻滚，哎，就可以躲开，然后呢
接下来他会用这个手从我们的两侧来拍，他第一下的时候停滞的时间要比较长，注意他的手，好，注意他的手停下来就开始移动，哎，然后就前后前后这样躲就行了，啊，刚才第一下没躲掉，光顾着说话了，哎，保持移动就好，啊，附身到其中，接下来他会左右左右，左右左右这样，啊，所以呢，我们就可以有的时候会左左右右。你就得蛇皮走位，左拐一下右拐一下左拐一下右拐一下，哎，就可以把它的这个都躲开。如果你太长时间不击中它的话，这个你就得重新这个找机会再附身这个拳头上了。拿到崇高之月和这个主线流程当中必拿的这个月亮的时候呢，这个马里奥是不会做剪刀石头布的动作的，这个一定是初步，然后那个拿到那个小的那个主线里面的月亮就是一定是拳头啊，不会出剪刀，但是呢一般拿这个的时候都会出剪刀石头布，是随机的。耶、yeah! 麦德拉 ZZ 啊，这时候呢这个区域里面的所有的这个就都解锁开了，其中还有一个系列任务是这个特别麻烦啊，这个出租车来了，然后呢这个沙沙国的这个居民呢他想去旅行，哎，他要去都市国，哎，这个出租车就会把他送到都市国，然后你在都市国见到他以后呢，他就会这个，哎，我们好像见过面啊，有缘啊，给你个月亮啊，就给你送个月亮，然后之后呢他会说到瀑布国啊，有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沙之国这个好像应该是68号月亮还是多少，68还是69号月亮你拿不到，就是这个任务，然后你这个找提示你也找不到啊，你买它的位置你也买不到啊，因为这是一个系列任务，要在别的地方完成任务之后才可以，哎，这里就是这个 Amiibo， 利用 Amiibo 的话它可以给你这个看，它可以给我们寻找月力量之月的提示，还会送你服装啊，我们没有 Amiibo 啊，穷人没有 Amiibo。然后这个呢，是你只要花50金币，哎，它就会随机告诉你一个你未获得的月亮的位置。哎，这个月亮呢，就是藏在一个石头里面，要用炮弹攻击。我们没有去演示，因为那个太容易找到了啊。这个我们其实主要就是一个流程里面的演示一些东西，哎，同时还会有这种元素，就是说这个小狗狗，这小狗狗你这个。这应该是个这个秋天博啊，秋天柴犬博格，莫格去哪，博格，博格你怎么了，博格，啊，一找就找到个月亮，嗯，然后关于这个狗还有马里奥本身还有一个很有趣的一个元素，就是说有些玩家已经知道了马里奥在这个待机的时候啊，这里因为天气热还会扇一扇，待机以后他会觉得困，然后他就会躺下开始睡觉，然后睡觉之后呢会有一个当地的鸟的种类，哎，落在他的鼻子上，而且还会发出这个当地的这个鸟特有的那种叫声，而这个狗呢很有意思，等会儿你们会看到马里奥躺下睡下了之后呢，这个这个狗也会在旁边趴下跟他一起睡，好像太热了没有要睡觉的意思，好像是太热了的关系，然后像前面说的那个叫什么这个喷泉啊，因为冻住的关系全面拿不了，但是解冻了之后呢这里的东西就可以拿了，而且还有好多其他的元素也是一样啊，其中呢一般来说还会有一些任务会要求你这个穿当地的服饰，啊，然后这个服饰呢一般就是用纸币购买最便宜的那套服饰穿上的话一般就是了，几乎每一个城市每一个国家都会有，就是这种大的这种城镇啊都会有这种元素，就让你纸币来买一样东西，比如说这里就是买他这个像墨西哥风的这个衣服，
马里奥的这个游戏玩起来就总是让人感觉特别有爱。他这个右边的这个当地店，就是说用当地货币买东西啊，一般都是一些当地特色的东西。而左边的话，用金币买的东西呢，一般来说都是这个游戏当中的一些梗。这是这个商店的这个店员的服装啊，这是这个马里奥的这个短裤。然后随着你这个获得的月亮的增多啊，它会解锁的商品也会越来越多。解锁商品的话，大多数都是玩梗的一些服装，或者说是过去的马里奥，比如说像玛丽医生的服装啊，什么，反正就马里奥前作一些游戏里边，这个马里奥穿的一些特殊的一些服装这样的感觉。然后有些在这个穿着的这个服装受这个服装的影响的话，有些这个主线里头的这个 NPC 对话也会有些不一样啊。哎，就奖励给我们一个月亮。然后实际上呢，在这个游戏里面还有一些有意思的东西，我都给你们讲一讲吧啊。不过第一期讲完的话，后面是不是就没得讲了？你比如说这里，你看你在这里的话，它也会有音乐的地方啊，马里奥会自动跟着这里当地的这个音乐的节奏也跳起舞来，然后放着这个广播。然后如果呢这样攻击一下，放着库巴王的这个音乐。这个只要你还没有通关啊，这个任何地方的这个录音机你这样攻击它都会有这样的效果。而且还听到这个桃花公主啊，碧琪公主还在这个呼救。如果说是通关之后再攻击的话，这个收音机它就会这个换一些其他的音乐，但是没通关的话就是这样。然后呢，这个如果你要掌握好节奏的话，就会有一个这样的效果。就连起来了好吧，这里还有两个月亮，我们来猜个剪刀石头布。还有个种子在遗迹呢，但是这个想看全收集的话，这个我们不是有专门的攻略吗？就在旁边那一批，我也会把它们之后会专门整理出一个专辑，全月亮收集一个专辑，全硬币收集一个专辑。好，我们去下一站，我得先备份一下存档。虽然说它那个存档上面有个上传，但是那个上传其实是读取的意思，并不是那个什么的意思，并不是上传至网络啊。现在这个 NS 还没有云存档的功能，它那个只是个翻译错误。在这里开始呢，游戏第一次出现了支线选择的情况。照理说这个支线选择是没有什么太大影响的，它唯一影响的一个元素是这个玩家在这个通关或者说没通关之前，就是不是可以进行游画穿越吗？实际上在游画穿越能穿越到的国家的话，是受你第一次进行这个支线选择的时候的影响。如果你们有看到我前面有发一个这个游画穿越的视频，很多朋友是这个寻找这个自己想要去穿越某一个国家那个画总是找不到，总是穿越不过去啊，因为不一样。实际上呢，如果你要是全部按照这个在岔路选择的时候选择第一个的话，就会跟我的那个视频里面展示的就会是一样的。但是呢，那个画里面所有的画的位置是固定的，只不过穿越的国家会不一样，所以说你要是找不到的某个画的话依然会作为参考。这下一集就是去胡之国，就没有这次这么大了，估计半个多小时就可以解决。那么好的，我们这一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不要忘了加黑豚谷歌的新浪微博哦。